位同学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。老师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是过年讲好话。伫遮先祝大家伫新的一年会当身体健康、平安顺遂。好，咱即马开始来讲过年讲好话。金言玉语，句句讲恭喜，千言万语，声声有道理。讲好话，红包领济济；讲好话，心事无底吹。正讲话，好话上速配。恭喜恭喜，祝你老阿厝一间一间起，年年春，年年富，年年起大厝。甜粿过年，发粿发钱，包啊包金。菜头粿吃点心，吃乌鱼子心情超欢喜，吃甜甜人缘好处边，吃咸咸做事无人嫌，吃酸酸做事真通光，吃苦苦袂输咧食补，吃春啊茶健康无问题，吃水果平安日日好，吃菜头愈吃愈缘投，吃圆汤做人有担当，吃贡丸名声四界传，吃韭菜青草搁澎湃，吃乌枣生活无烦恼，吃果子股票直直起，吃糖仔饼生着财神囝，食甜粿年年赚家伙，食满钱年年大赚钱，食肉丸行行拢齐全，食菱角餐横烧散合，食鸡腿面肉白个水，食土豆感情高高高，食餐豆食到老老老。老师伫遮祝大家新年快乐、健康、平安。